啊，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是我女儿咳嗽。哦，我还是看到那个小船了，它在很高的位置上，在很高的位置看起来的，体积很大，体积很大，没办法放到原来小船上，现在只能放到大人船上，啊，说的同一件事情，招摇啊，在如果一开始就很大招摇，招摇的不是容易被风刮着嘛，树大招风嘛，讲的那个树大招风哦，你说，逆着潮流而动的力量啊，刚开始的时候只能是悄悄的干，逆着潮流而动的力量，刚开始只能悄悄的干，不能就是很招摇啊，不能很招摇。然后那个张姐那个也算是个例外了也是拿到，也得到了朝廷的首肯，朝廷的认可。所以说这个不一样。那我民间力量起来的话，确实一开始的时候不能招摇，就是他那个开始就招摇啊，要提醒那个招摇啊，招摇的时候风力吹了以后，感觉就影响力就大了嘛，你说像这种逆着潮流而动的东西，应该一开始的是个，缩着脑袋埋头做就行了啊。像这种逆着潮流而动的事情，刚开始的时候应该是缩着脑袋埋头去做。那缩着脑袋埋头去做的话，就风啊不，基本上就不吹到那个嘴里去了是这个是基本上不会吹到嘴里去。那个咳嗽就被风吹了然后就缩起头来，低调一点，那么就风吹不到了这讲的是基本上讲的同一件事好的，谢谢老师。好，那就这样